为什么听到别人咳嗽，身体就会吓一下？慧门禅师如是说：大部分外面的动静你会吓一下，大部分都是因为你微微的昏沉，微微的昏沉的时候，就很容易被外面的动静所干扰、所影响，而吓一跳。这个大概基本上是你一定有微微的昏沉，所以在禅堂呢，煎香去给你下香板，你是绝对不可以增香板的，绝对不可以增香板的，因为你有时候微微的昏沉一下，你自己以为你没睡，但是外面的人一看就知道你已经有打盹了所以才规定说，过去上香板你绝对不可以增香板的不可以增香板。甚至于呢，后香的时候，就是禅堂呢，他会站到冕的中间，对着大家，而且手持香盘这样子看着。然后呢，后香只要瞄到谁有打盹或者瘙痒或者弹指或者什么那一些有8种状态，他就要快步出去，马上一打，马上回头，不可以说过去打了这一个又打第二个，不可以的。后香只能够一出去。只能打一个即刻回来，而且你不能够看那个被你打的脸色变化，因为你一看他你就气死了。我是为你好，结果我跟你打，你结果竟然给我脸色不好看，两个人就吵起来了这个是不可以。以前我在办和学院在办这个研究所的时候，打禅期就曾经发生这样的了这个男众嘛都比较喜欢打架有一个男众呢，阮如姐。他就包了粽子，结果就有一个男生跟他讲说：“好难吃啊！”好了，等到中秋节呢，这个说他很难吃，他就去做月饼。做月饼呢，这个人被他讲包粽子很难吃，他就说：“太难吃了。”两个人就结冤了。好了，结果打禅期的时候，我就给同学都轮流当煎香，结果这个同学就拿着纸皮，慢慢的像猫走路，这样瞄到他那边去，然后呢还看着，趴下去看他有没有打过睡。哇，1次2次没事了，第3次他再瞄下去，那个人就火大，啪就把他劈开，就冲出去了，劈开打一拳就冲出去了。结果这个人呢，就纸皮一丢，也追出去就打了。所以在禅堂有太多规定了就是说绝对不要去看被打的人的脸色这个是很重要的。